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看鸟，这里是小灰大人。今天为大家盘点我国到底有哪些鸟不是老底坐穿禽。为了保证全面、客观、公正，这些天我走遍了大江南北，终于在一处名为中国林业网的地方查到了可商业性经营、利用、驯养繁殖技术成熟的陆生野生动物名单。该名单目前正被我挂在评论区里示众。好的，我们言归正传。名单中的鸟大致可以分为两大类，一类能吃，一类不能吃。说到能吃的，大家最先想到的应该是名单外的家禽界三巨头：家鸡、家鸭和家鹅。除此之外，家字辈还有一个小弟叫家哥。这四兄弟平时被欺负惯了，大家也都认识，所以我们按下不表。除了家字辈四兄弟外，名单里有了非洲鸵鸟、大美洲鸵、儿苗、油鼻栖鸭、绿头鸭、环颈雉、火鸡、猪鸡、石鸡、蓝孔雀、蓝胸唇和鹌鹑。比较特殊，它们都有两个派系：野生派和人工养殖派。其中人工养殖派是允许被端上餐桌尽情享用的，但野生派依旧有法律撑腰。所以想尝鲜的小伙伴请务必提前甄别他们所属的派系，以防有警察来敲门。看完了能吃的，我们接下来再来看能吸的。首先要登场的是大家的老朋友，鹦鹉界的三巨头：小虎子、小玄子和小母子。今天重点介绍一下比较有争议的小母子。除了桃莲牡丹鹦鹉外，名单里还包括棕头牡丹鹦鹉和面罩牡丹鹦鹉。但是这里有一个深渊巨坑，因为这两种鹦鹉都属于头面牡丹鹦鹉，而在国际上，所有的头面牡丹鹦鹉都被列在了华盛顿公约附录2当中。用大家都懂的话来说，就相当于是国家2级保护动物。所以针对棕头牡丹鹦鹉和面罩牡丹鹦鹉，UP主要送大家4个字，这4个字就是最好不要养。好的，接下来我们来看都有哪些能养的雀。先来打头阵的是文鸟界三巨头：白腰文鸟、七彩文鸟和封面的文鸟。其中封面的文鸟学名为爪哇河雀，根据穿衣风格的不同，又有白文鸟、灰文鸟等叫法。目前正在准备的10万粉特别节目之最萌鸟类排行榜，它们应该也能占据一席之地。除了文鸟三兄弟外，名单中包含的雀还有5种，分别是金丝雀、珍珠鸟、木饰鸟、橙颊梅花雀和红梅花雀。最后强调一下，我们熟悉的麻雀、八哥、画眉这些鸟类都不在名单当中，那是因为它们都面临着鸟口负增长的问题，所以在2000年它们成为了国家认证的3有保护动物，再也不是可以随便欺负的鸟了。好的，这里是小灰大人，喜欢我的视频别忘了点赞加关注，我们下期最萌鸟类排行再见了，拜拜。